就是他们就被画上等于是落后落伍啊。然后，所以那时候当然就有所谓国粹派和改良派的出来哈。所以其实丰子恺他那时候到就是日本的时候，他其实也是想要去学文化。那刚刚我们讲说他一毕业就在上海师范专科学校教书，他其实教的是西洋画，好，然后所以你可以看到说，其实就是在那个时候，大家就觉得西洋画其实才是比较高尚的哈，比较进步的，比较现代的。但是丰子恺到了日本，看到竹久梦二的画作，他就恍然大悟，他觉得他也可以画这样子的画，好，然后就是说，所以这一趟就是日本之旅，事实上是对他整个很大的一个就是转捩点。好，那这一件是就是竹久梦二很经典的一个作品啊，就是说他其实竹久梦二是一个非常虔诚的基督徒啊，然后所以他其实也就是他的作品也是就是充满那个人性的那个关怀人道主义哈。这一件作品他其实就是在讲那个上面的题字写就是classmate 就是那个同学嘛哈，然后所以他其实是在讲说，其实小学同学长大以后，好贫富的那个差距，好，所以他在就是说，其实他下那个标题很重要，好，然后当然还有画面的那个对比啊，那这样子的一个就是情境，这样子的风格就深深的吸引了那个丰子恺啊。那丰子恺后来很多的作品，你可以看到，几乎大概就是处理这样子的一个模式哈。这两件都是丰子恺的作品哈。你看看小学时代的同学有没有？那个感觉好像是那个哇哭哈，是不是那个提那个粪好？然后但是这边你可以看到就是贫贱的感觉了哈。然后这边就是一个像穿着那个西式的那个服装的，然后是画家这样，拿着那个画。那这一件其实你可以看到也是，那就是小时候都其实天真无邪，没有什么贫贱的差别，对不对？你看手牵手，可是人大了就是，你可以看到那个对比哈。然后其实丰子恺他就是后来也就是常常画这样子的画作，然后小品画，他不是画大画，他一般就是画小品画，好，然后那就是他也就是因为画小品画，然后他其实回到中国以后，然后就被那个郑振铎他们就是发掘，然后后来就帮他就是出了一本子恺漫画，然后从此就红了哈，从那时候开始红，那就是因为叫子恺漫画哈，然后所以后来他就被认为是中国的漫画之父。其实他不是他自己也说他不是中国的漫画之父，其实在他之前陈师珍哈那个也有画过漫画了哈，但是就是大家一般认为就是中国的漫画之父。那讲到中国的漫画之父哈，就是说我也跟大家分享一下哈，就是我刚刚讲我的博士论文就是做丰子恺哈，然后我当初做丰子恺的时候，我跟我老师要谈我的论文哈，我说我想做丰子恺，我的老师就很怀疑的跟我讲，你真的要做漫画吗？我跟他说我要做丰子恺，不是漫画，好，这其实是不一样的哈，因为丰子恺不是只有做漫画，好，那其实从我的老师哈，就是也是一个就是美国大学的一个教授，你可以发现说，其实大家对于漫画的一个就是刻板印象，可能就是觉得它就是属于比较 low 的这样子的一个画种，所以过去可能一直比较就被忽略了哈。那我们等一下如果后面有时间，我们还可以再分享。就是2016年在香港艺术馆就是有一个丰子恺展哈。好，那我们先就是讲这个，你可以看到他的画风很明显的受到竹久梦二的影响。这个左边这个是竹久梦二，这一件是祷告了哈。那这一件你可以看到说，当然他这个不是祷告，但是他这边就是泪的伴侣，你可以看到说他回到中国以后就是说那个丰子恺就是他的那个风格很明显的就是受到就是竹久梦二的影响。他的落款常就是 TK， 除了就是子恺以外，他就 TK， 那就是那个子 T， 他就 TZEKAI。好，那他早期其实他当时因为他小品画，他很多是除了说有像把它出版成像子恺漫画那样子的一本书以外，
他其实常常也发表他的作品在就是报纸上面，像《申报》啊，因为那是在那个民国初年啊，就是1949年前，在上海非常重要的报纸啊，然后所以那个读者很多啊，然后那个时候大概1920的时候，其实他的小孩就差不多这么小，所以他把很多小孩子的创意，好，那天真无邪，好，都把它给那个就是画上来，然后就发表，所以当时引起很大的共鸣。所以你可以看到，其实那个就是他的画作，其实是非常的，就是跟我们一般的生活是非常接近的。好，那个在就是2012年在香港艺术馆展览的那个他们那次的展览的标题就是友情世界。好，你可以看到他其实他强调他的画作很多，其实就是在强调人最基本的，其实那个你可以看到说那种创意还有那个情感。好，那他画很多儿童的，在1920年代到1930年代，他画，因为那时候整个中国也就是社会动荡嘛，哈，然后他也画出很多那种反映现实社会的人情世故。那个二重饥荒这一件作品，哈，就是你可以看到，他就是在讲说，其实这个乞丐他不只是肚子饿，他心里也饿，啊，他没有钱上学校嘛，啊，然后所以你可以看到他其实画很多，就是其实这也是一个对比，就是受到刚刚我们讲，就是煮酒梦二影响其他。好，那左边这个某种教师，他也是在讽刺当时的老师，啊，都不长进嘛，啊，然后永远就是在像那个就是放那个就是唱盘一样，一直在重复放同样的东西，哈，然后都没有新的东西这样子哈。所以你可以看到，他其实也在讽刺一些当时的就是一些社会相。好，那这一件作品，也是这件作品，其实在当时是得到，是在那个就是一般大众得到很大的共鸣，因为他也发表在《申报》，然后《申报》他那时候有时候就是读者啊，有时候就是也会就是在上面发表一些他们的看法，好，他就很多人就说这一件其实看了就一直哭，好，那这个当然在讲什么哈，就是当然第一个你可以看到也是一个对比了哈。因为这个时候其实社会上就是动乱，然后其实很多中下阶层养不起自己的小孩，好，然后那养不他们就可能就送到孤儿院，那时候的孤儿院就像这样子有抽屉，你就把它拉出来，然后就放进去，好，然后就放在这边，然后就把你的小孩丢进去，然后就是孤儿院就收走了，好，那所以接应处嘛，好，那你看他把它画的就是破破烂烂，他用一个非常强烈的一个对比，就是说你看。狗都可以养自己的小孩，好，然后但是你可以看到，就是说人，反而就是不如狗，好，然后所以他就有一个最后的吻，好，然后他当时这一件作品就是在那个就是申报出来的时候，就很多人就说看了这件作品不知道掉了多少眼泪，好，所以你可以看到他其实就是他的作品就是充满了那个人道主义的那个关怀。好，那我们进入就是顾生化理，大概跟大家讲这样的一个背景之后，我们进入就是顾生化理的主题，因为大家让你们知道，民国初年，然后丰子恺跟李叔同大概的那个就是他们的背景。好，那顾生化集就是如果大家有看，就看过顾生化，它一共有6册，然后那个就是。如果就是画跟那个字来，可能就是共450幅图那个然后从策划到全部完成，一共历经了46年就是1927到1973年然后因为这是一个佛教的，可以说就是一个佛教的一个那个就是画那个好，然后那个从第一册是1929年，他其实1927年开始策划，1929年就是出版然后它就开始有不同的版本，我们等等有不同的版本，我们等一下会看到，然后在那个市面上流通，然后其实今天，就是在台湾可能还比较少，但在中国非常的多版本，这个是我在浙江省博拍的，那时候就是去那边调件然后就拍的然后那个你可以看到它其实。可以这样子翻嘛那这是那个原稿然后
因为我们等一下会就是看一次，因为这个在那边拍的时候，在大陆调件你要拍照一张要80块人民币哈，所以不敢拍太多。然后，好，然后那你大概你们看这就是它印刷以前的原貌，就是这个样子，印刷以前的原貌，好，然后那个这是就是出版的，这是1993年的版本哈，那个就是你可以看到哈，1、2、3、4、5、6，然后一册比一册还要厚，好，然后等一下我们就会讲说为什么一册比一册还要厚，这个上面那个字是很大写，好，我们来开始来讲，这一个就是一个就是第1集了哈，那当然他们刚开始并没有想到会有6集啊的出现。啊，那这是我们刚才讲是1927年开始策划，但是1929年的时候，那时候是就是开明书店，哈，那个就是印刷出版的，哈，啊，不过当时其实就是参与的有佛学书局和中国保护动物学会，哈，然后你可以看到它这个书籍装帧的方式，哈，是完全是西式的，不是中国传统的那种线装书，好，这个我们等一下后面。也会就讲过，这一件作品是在丰子恺的女人家拍的，啊，那个风铃女士，啊，好，那个就是护生画集的产生，啊，一般认为就是这是为了恭祝弘一法师50岁生日而做的哈，但是事实上，如果我们去看就是他们的当时的一些书信集，你就会发现其实事实上并非如此，哈。那因为就是从弘一法师还有那个弘一大师就是丰子恺，还有那个有一个红色的是李元敬嘛，哈，就是李元敬居士的那个书信往来，就是说我发现当时最初的那个创作是1927年的时候，哈，他们其实当时只打算做24幅的字画，哈，然后就准备出版，然后那个就是寄到日本去送给日本的朋友。啊，而不是50幅。但是那时候弘一大师知道，因为他们有请弘一题字嘛。那后来就在1928年的8月23号，丰子恺就是弘一大师给丰子恺的一封信，里面他就有写到说哈，那个此函写就将发，又得李居士书，就是那个李元敬嘛哈，他就讲说，如果这个画集出版以后要送给日本哈，那他朽义，他就认为说要赠送给日本各处这个画集，就更需要那个就是整顿哈，不能只是这样子24幅这样子哈，否则会贻笑邻邦哈。然后所以你看，就是说多欲赠送日本各处，非在画史书也重新编辑一本啊。所以因为这样子啊，就是所以他们刚开始其实是本来是只想对手，后来那个李叔同的一封信啊，他们其实就觉得在天子，那刚刚好。1929年的时候是弘一法师的那个50岁生日，好，那一年就丰子恺就决定画50幅画，然后就是恭祝法师生日这样子哈，然后所以画了50幅，那个题字是一个就是弘一法师题的，好，那个当时也请了一个国学大师，就马一甫写那个卷首哈，然后李元敬编撰。好，那你可以看到这个就是护生画是第1集啊，这第1集哈。然后你可以看到，就是其实我那时候刚开始做那个护生画集的时候，看到这个有一段时间不太敢吃肉啊。然后你可以看到，它这是今日与明朝啊，你可以看到就是说他把那个强烈的对比，好，就是把它给那个就是画出来。好，他用非常巧妙的那个就是简笔漫画的方式。好，然后把那个就是象征还有鲜明的对比手法，把它画出来。那我刚讲这是很明显是受到那个就是九宫的影响。好，那你可以看到每一个册页，好，就是丰子恺作画，然后那个就是弘一大师题字，好，他有一些是他自己做的诗词，好，然后有一些就是引用历史典故，我们等一下还会再像这一件就是他自己题的。这也是喜庆的代价，哈，你可以看到，就是本来其实是一个，就是感觉很 happy 的一件事情，喝喜宴，可是，啊，你可以看到，就会看到血淋淋的这样子的一个画面，好，所以那个这个就是那个李叔同的序，这边是他自己提的，好，
那个就是文学剧哈。那这是也是第一集，好，也是第一集那个儿戏，好，儿戏起一，好，在这个其实这边就是引杜甫的诗，哈，你可以看到其实他非常的强调，啊，就是那个护心，我们讲说就是护身符的护心嘛，他很强调那个护心是要从小开始，哈，所以你看像小孩子啊在那边抓蝴蝶打蝴蝶，他觉得这是一个游戏，可是其实这是一个非常残忍的一个游戏，哈，所以那个他觉得说其实，啊，就是这种其实就是说那种爱物啊，那种动物的那个心理，其实是应该要从小时候开始培养。好，这是细节让你们看，哈，这个是因为我这边让你们看这个其他，包括这个海报，你看会看到海报，哦，我是特别挑出这个，就是它，就是可以看到它上面事实上是有树，有碳大的那个痕迹，好，这也就是说你可以看到，因为它在浙江省立第一师范学校，他所学的那个西洋画法就是跟李叔同学的。李叔同他那时候你可以看到，他就是把那个就是像人体素描啊，事实上还有那个石膏像的画法，好，然后素描的那种就是炭笔画的画法，就他丰子恺就算第二代，好，然后就在那边教他们，好，所以你可以看到他有这样，他是有些打底的，好，那个是有些打草稿的，好，然后。这个因为在现场看，然后把它拍下来，但是因为印刷以后，看，如果你今天看书，这些东西都会被处理掉，好，所以一个画家他作画的一个过程，其实就看不到了，好，那这一件也是，你可以看到，就是说儿戏，啊，你看教训子女在幼时，啊，先入为主的终身律，所以他很强调就是从小时候开始。好，就是去教导小孩子要怎么样爱护动物哈。然后那边就是这里看，就是把蜻蜓绑起来当那个，就是所以那个你可以看到他们当时那个就是保护动物的那个是非常，就是在就是1929年左右那时候已经是就已经有了。好，那就是讲那个除了那个就是红衣题字的内容以外，我先看看他的那个书法部分。其实他早期，就是他的字，你可以看到，这是他1916年他在浙一师的时候，因为你看他杭州师范学社，他早期在浙一师的时候的做那个书法，还有1916年那时候我们看《太平洋报》上面那都是北魏的那个就是北法的那个书风，你看都是比较刚硬的，那当然这种书风跟就是在清朝中期以后。大量的那个就是青铜器和碑石出土是有相当大的关系，所以你可以看到，就是当时的书风，就主要受到这些，就金石风，就是受到他们影响。所以你看那个李叔同早期的那个，就是这个时期的画，那个书风，是非常刚硬，就是很就是强劲的那个就是书风，这是张猛可以让你们看到说就是。李叔同他在早期的时候受到的那个书风的影响，就是受到这一些出土文物的那个影响。好，这里也是我们刚刚看到的，就是他的报头，还有一些广告，都是在那个就是当时的那个整个画坛或书坛，的这个影响。那这个是已经就是你看29年。应该有过27、28那时候嘛，就是这一件作品，那个你可以看到已经完全不一样，就是说这个时候的李叔同已经是大师，他出家了，你可以看到他的字，就是说基本上是你可以看，我觉得这个也比较秀气了，已经没有像他年轻那个就是比如说那个就是比较气势比较旺的那种，那种风格已经截然不同。好，那这是他50岁的时候，因为就是第一集是为他50，其实应该我觉得应该在49、48那时候，那你可以看到他的字体，基本上我觉得就是平静、火气。你可以知道他是，就是这个时候他已经是出家一个那个法师的大师，然后他已经不像是他年轻的时候，就参与那个就是新剧然后
个就是到处那个社团这样子，就是好大家讲他做什么像什么哈。那所以你可以看到，这是已经是他完全就是就是对那个什么远离红尘哈，然后这样子好。那这一届作品是从那个黄庭坚的诗里面那个就是揭露出来的哈，它就是我们海报这一件哈，它其实就是在讲说，其实我们今天你看到这个那个就是这只狗啊，很可能就是我们前辈子哈，我们就是讲那个在佛教里面嘛，讲轮回嘛，那个还有讲说那个就是本身化哈，那个所以其实这里面反映出很多佛教概念哈，然后就是讲说，它很可能只是你就是前一辈子，另外只是名字不一样，然后就是可能你们原本都是同一个姓这样子。好，那当然它这里面你看这也是我让你们看那个，就是它那个碳美化的笔记。好，那它这一句是引自俄国现实小说家那个屠格涅夫所以你可以看到，其实这个时候其实放上这样几句英文也就是等于就是很摩登就是很摩登就是表示它很进步了。那当然，我们这就是要讲到等一下所谓边会，然后现代化、大众化，也是很大的一个关系这边是让你看，就是部分那这是在第一册后面，它短拔第一册后面短拔那个，就是你可以看到这边的字和那个就是我们刚前面看到的书风也是不太一样然后那个它上面就写了李峰二居士发愿留户护生化吉盖以艺术作方便人道主义为中趣所以在这边你可以看到他们当时就是用这样子来做，就是是在佛教宣扬上面的一个那个方式那这是第一集那接下来第二集我可以问一下现在几点？因为我这边其实看不太清楚几点，我掌握时间对3:40是吧然后那个接下来就是第二集这是1940年的时候因为刚刚讲说大概是1929嘛然后那其实1940年的时候，那时候其实是中日战争就是这个很激烈的时候但是你可以看到那时候即使是在逃难即使在战争当中，可是那个弘一就是不是那个丰子恺他自己发愿祝贺老师60岁的生日，他又画了60张的画然后寄到那个福建泉州，那时候弘一在泉州然后就祝贺他60的那个诞辰这样子然后那个就是弘一法师收到的时候非常的高兴，因为其实这个也是他自己自发的然后弘一收到的时候，他就写了一封信给丰子恺，他说朽人70岁时，请仁者做护生第3集，因为50岁50嘛，那60岁60、70岁70嘛，对不对？然后他就说做到100岁的时候做那个就是第6集，就是把护生化吉，功德以此圆满。那丰子恺收到这封信的时候，他就回他世寿所许，并当作主。他能不能活到那么久，他自己也不确定对不对？他能不能活到弘一大师100岁？然后就是弘一能不能活到那么久，他其实还不知道，对不对？所以他后来就是这60张出版然后就是取名叫续护，因为他先画，然后寄给那个弘一，然后弘一题字，这就是续护生化吉，续护生化吉，对，这都是原版的，因为我们今天大概看到的都不会再看到这样子的版本今天大概你们看到的，如果市面上买到，大概就是6册，有一些是它会综合啦，就是护生化吉这样子，那上面还是就是弘一法师的字，好，那这现在我们讲关于一些就是白话文运动的一些
就是其实那个美国学者哈，就是瑞哲飞，他其实就讲，他有专门研究就是讲说，就是晚清印刷机器啊，新的这个印刷术进来，对中国书籍迅速发展一些很大的一个就是起了相当大的一个作用哈，那个就是传播新知的作用哈。那刚刚比如我们就讲到这些，当然不是只有书籍，还有就是像报纸哈。那个在这个时候，其实还有一个就是五四运动哈，1919年巴黎和会嘛哈，因为那时候那个就是因为在巴黎和会上面就是把那个山东那个权力就是割让给那个就是日本哈，然后那时候其实就是后来就是北大就发起了那个五四运动哈，然后所以这个其实后来就有很大的那个就是在中国引起很大的那个就是运动，就是五四运动。其实五四运动的层面很广吧，包括政治、经济、文化都有哈。但其实这个时候很重要的一个就是白话文哈，白话文也不是这个时候才开始的哈，其实在那个梁启超他们当时其实就有开始提倡，可是五四运动其实是一个很大的一个关键哈。那所以其实这个时候很多的杂志，像东方杂志啊、飞米杂志，他们其实都透过白话文哈，然后希望就是中国人走向更现代化，好，然后那个一样《护生画集》里面，其实弘一大师，弘一法他那时候其实为那个当时《护生画集》他配的，他觉得他是就是白话诗了哈。然后因为也就是你知道，我们刚刚讲1927年的时候，他们在筹备嘛，好，那真正出版是1929，所以那个五四运动是1919。所以事实上，当时是在这个风潮，就觉得其实你要一个国家进步，你应该是要就是走白话文，好，然后那个就是，所以那个当时那个弘一大师在上面题字，他也是就是用那个白话文，他在上面写我依化，就这一段，我依化意为白话诗，意在导俗，不上文辞，他的意思就是说。他当然就是说，他就是说依照丰子恺所画的，然后用白话诗来写哈。但他自己就是要导俗嘛，就是希望大家都能够看得懂。其实这很重要，就是我在题目上面讲大众化，就佛教艺术的大众化。然后，但他其实自己他很谦虚，他就说他不上文辞啦哈，因为他觉得他其实我刚前面一开始跟大家讲，他是受古典文学哈这样子出来的那个整个背景哈，四书五经，所以他觉得他其实他的白话文不是那么好哈，但是那当时的这样子一个趋势嘛哈，所以他觉得说他就是尽量写比较浅显的白话文，然后去就是让大家就是能够了解这个画作就是说这个就是这画作是在做什么这样子好，那你看在那个就是他自己的信里面他就我把它用蓝色，因为这里很大。好，你看就是他其实弘一对他自己这些白话诗并不满意了他就在给丰子恺的一封信里面，他自己就写了因为其实虽然他这时候出家，可是他跟丰子恺的那个就书信往来非常的频繁然后有时候他如果到上海去挂单，他有时候会那个寄住在丰子恺他那边好，他就写说所作之诗，就艺术上来讲，颇有遗憾一以说明画中之意，言之太精，他觉得讲得太明白了，没有含蓄的那种美然后不留耐人寻味之余地他觉得这个其实并不是一个好的一个就是文学了然后亦以其文艺浅薄鄙俗，无高尚玄妙之志，这是他认为他所写的白话诗了就此二种而论，实为缺点，但未导俗，令人易解则亦不得不耳，然终不能登大雅之堂这是当时李叔同他自己在他给
丰子恺的信上面这样写。然后再给那个就夏美中和丰子恺那封也写到，他说：朽人以10数年未尝作诗，至于白话诗，向不能作。今勉强为之。初作时稍觉吃力，以后即妙思全用。信手归就，即可成就。其中颇有可观之作，是成佛菩萨之意。这样，在这边他讲说，就是朽人以10数年未尝作诗，因为就是弘一大师他在1918年那个就是他当时他就是剃度嘛那个就是出家。他当时其实真的是就是把所有世俗的东西全部就通通都就放弃掉了。他包括他的一些画作，还有他的一些用品，他就送给就是刘志平或者夏明珠或者是那个丰子恺，就全部都给他们了。然后甚至是他其实他在日本读书的时候，其实有就是他的一个模特儿，他很有钱然后那个就聘了，对不对？他也请了一个模特儿专门做他的那个就是专属模特，后来变成他的老婆那个老婆后来跟他一起到就是中国来，遇到中国。那他那时候其实要出家的时候，也就跟他的他那个老婆就是应该算是妾了就叫他跟他到日本去出家，因为日本的僧人是可以结婚的。然后对，在丰子恺那个弘一大师当然就是不为所动，就叫他回去吧。然后那其实他后来当然就出家了。那他的那个太太其实曾经好几次就是要去见他，但是他都拒绝见他。后来他就回日本。那个杭州那个师范大学陈新教授其实一直在做，就是这几年一直想要去查。那个就是他太太是不是能够有一些相关资料可以查到了对，那我是还没有看到有没有，但上次是有听到他希望能够就是追踪到就是他那个就是太太的那个资料。那我这边当然我要讲的就是你可以看到，真的李叔同他决定要放弃的时候，真的他所有世俗的东西就全部放了。他那时候只有一样东西没有放，就是书法。所以他为什么会在上面题字？因为他觉得他要用书法来传佛法，这是他当时很大的一个那个就是想法，那这边其实你可以看到，就他的字其实就是恶臭沉睡然后和如美味，对不对也不伤心为之多累。所以你可以看到说这就是他自己做的一些白话诗。然后那个他觉得他做的不好，然后觉得这个不是他自己就是擅长的这边也是这一件，其实我很喜欢这一件生机然后就是你可以看到，就是当然第一个在画作上面你可以看到说，就是丰子恺这个时候就是他其实是他创作最高峰的时候2030年的时候是他整个创作生涯一个就是最具有创意就是一个时期你可以看到就是他怎么样子，这个时候很多作品都是他自己去观察就是他周遭的一些事情所画出来，而不是依赖就是一些就是一些历史典故好，那第一册跟第二册的差别在哪里和第一册不一样的是其实我们刚刚看到的那个大部分是第一册。就是根据李元进来讲，他说那个第二册虽然是在沪生画，这个第二册其实是在战争的时候画的，但是整个充满了宁静的那个气氛，像刚开关那个其实都第一册，还有今日与明朝那个都是第一册，就是你可以看到充满了血腥那个的那种风格但是第二册开始，其实它反而就是这个时候，其实照理说他可能画的是更加的残酷血腥，可是反而不是对不起，我把它做到一个这样子。你可以看到，就是第二册，它第二册反而是充满了和平。